因为升个十级的战斗英雄是什么意思？三个，还是比较强的。这样子吗？也真的好，看到这个我真的好生气哟、哦！就是我一想到我以前那一只等级升不上去，我就有点俩公。我一直在想说到底要怎么办？太扯僵尸了吗？什么原因？你的发香挥之不去，我的世界什么发香？你是终于难分还是难去？